样，虽然我没怎么打算出什么谜题，可脆弱里面的东西好像册子看起来是小说，不过好像在哪里看过呢？好像是手工的文艺杂志，我想是不是有学生订购这种东西？总之我先收下吧，找找看主人。这个等一下我去学生会看看好了。不好意思，麻烦你送到包裹主人身上了，又送错。哎，这个应该在学生会管了。来了。对啊，应该是文艺小说，应该在二楼吧。希望没有送错。看一下，没有，没错，对了，不要再送错了。他旁边好多箱子，我有点怕怕的。委托业者装订的文艺杂志交货时间好像晚了，真伤脑筋。原本想早点检查的，不好意思，你说的是不是个？到了，又到货了。我们变成快递人员了啦！拜托，你们这些快递在搞什么鬼？没错，没错，就是这个。太好了，我想说来不及怎么办呢？呜呜，呵呵，这下子太好了，能正常举办读书会了。希望可以的话，希望男生也来参加，并提出巨细靡遗的感想。啊，又流鼻血了，好忙碌的人啊，那我就告辞了。又错了，等一下，我这边有送错的，一错再错，太夸张了。我想起来了，什么东西？难不成也有送错的货物？你怎么知道？再来几十件我都觉得不奇怪了。你们这快递根本就是二愣子快递，就是这个二货快递，他这个一定。名字一定叫二货快递，老是送错。我还以为是文艺杂志到了，结果并不是。里面是什么东西？这是什么颇高级的小东西的样子？高雅的壁灯，还有天马的摆饰。虽然读书会也有类似的东西，茶会的形式，但我们没有这么高级的东西，一定是和某个地方混错了。又做错，一个一个错开的样子，难不成是什么？包裹我先收下了，我会送到正确的地方，就这么做吧。请务必来参加读书会，我会考虑。我才不考虑。这个茶会，先去沙龙看一下好了。沙龙有人吗？不行，沙龙不能进去，禁止进入。哦，这个要想一下了。这里没有吗？我觉得应该是在会馆里。这个，应该是在主校舍一楼。看来要完结咯。最后一个，对啊，看一下是不是？没错，要结束了。主校舍一楼要结束了，要完结了。就是你们在送错吗？你们，所以送货的地方一个一个错开吗？非常抱歉，最近才开始接这个工作。二货，你这个二货，就是因为你搞了我这么多事情，不要做好了，辞职好了，超凶的。你这个二货。总之，我们订购的装饰品什么时候才会送到呢？真是非常抱歉，已经帮你送到了啦。再说一次，你这个二货。来了，看来时机来得不错。到了，到了。关于二班订过的东西是不是这个？哎呦，送来了，没有错，就是这个。真的，全部都到齐了吗？这下终于可以开始布置装饰了。难道你代替我把货物送到正确的地方吗？没错，你的工钱干脆给我好了啦。这个二货，非常抱歉，谢谢你，呵呵，虽然有点辛苦，但我也知道情况了，请别放在心上。就算你这么说，等你造成这么多的麻烦。对了，你收下这个吧 ，EP 补充系三个，我收下真的好吗？这是我的一点歉意。我还有要打造吗？而且我从来不用 EP 啊，我还有要打吗？好像没有了吧。之后我会努力不让这种事情再发生的，请原谅我，你还是辞职吧。
那我先告辞哦，造成麻烦真的很抱歉。跑掉了，跑掉了，好像很忙的样子，该不会又发生意外了吧？不，似乎有很多物品要寄送，会弄错也是无可奈何的。原来如此，是这样啊。总之这样解决了，请让我再次向你道谢，谢谢你。虽然我们两个两班是必须竞争的对手，但希望彼此都能做出很棒的活动的。我会尽全力让学员进热热闹闹才行。接下来才是最难打的哦。是哦。好了好了，我解决送货送货了。再去另外一个任务是什么？不是重点，是我真的很少用 EP 啊。这个广播局，去广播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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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居然没有广播局哎、欸！哦，广播局在旁边，他竟然没有传送到广播局，真的可恶！哎、欸，走了，去广播局。哎嘚嘚，我来接任务咯，广播局。来了，这里，麦克先生让你久等了哦，你是因为委托才来这里吗？等你很久咯。明明学员记得特别节目是今晚播出，但介绍还没有收集啊。虽然也不会有太大的困扰，但和其他班级有所差异，应该不太公平吧？他说大家好像都很忙哎、欸，瞒得要你宣传，真是不好意思。不会不会，彼此彼此，你不用在意。广播当地的话题每年也很受欢迎，托尔兹最近也很热门吧，特别是上个月的事件。哎呀不可以，现在得谈论工作才是。怎么样，有时间吗？有啊，帮你接受。来，今天的活动帮了一个大忙，欠你一份人情。还有一年一班五班，还有神秘现象研究会，你们怎么都不教啊。哎，一班认真一点好不好？虽然我不知道负责人在哪里，但是同样是学生的话，应该心里有个底。拜托你们了，交给我吧。一班应该在练习歌剧，那就去那个地方就可以了。七班的活动是锤锤坏咪西，应该在体育馆。研究星象去社团办公室就可以了。好了，立刻开始行动，一个一个来啊。学生会馆，噔噔噔。走咯。那么不宣传我们就不要帮他了嘛，对不对？自己的事情自己不好好处理，哎，坐在这边干嘛？不会去缴交哦，还问我什么事情？你自己心里有数。有没有超凶的？是的，广播局的委托快点拿出来啦。是不会拿哦。有什么活动吗？在学生剧要做什么？呵呵，想知道吗？关我屁事哦！你不想加就滚了，请不要故弄玄虚哦。好，我就特别告诉你吧。活动日当天，天才占卜师坐镇占卜之馆会在此开张。你问我准不准？呵呵，我就告诉你，你亲身来体验吧。刚刚好像就是介绍，谢谢你。对了对了，关于那个广播局的人，我看到他会很辛苦的命运哦。呵呵呵，会很辛苦，还不是你？还不是你？要是打扰你的准备，不好意思，我差不多要离开了。莫名其妙，莫名其妙，我们去体育馆。来了，哎、欸，劳拉在这哎、欸，劳拉同学，你之前听过之前的吗？一直有没有机会？希望有一天跟你切磋一下。我才是，相信那是不错的锻炼机会，到时候请多指教了。他们在哪里啊？在体育馆。锤锤咪西，哎、欸，不是不是这里，锤锤咪西在这，真的好多咪西哦，咪西好可怜哦，哇，锤锤咪西哎，啊，你们为了见这个锤锤咪西就不用缴了是不是？不要缴，不要介绍啊，快动动啊，怎么不动咪西？发生了什么问题哦？哎呦，七班的来探底的哦！啊，不想交就不要交嘛，还怀疑我，真是不要脸！走走走走走走走，气死人了！走，
你这小子没什么要等你看的啦。喂，你们等我稍微冷静一点，拜托，我是来帮你们的，你们啊，不拿了啦，吼，真是没良心，因为装置有点问题，不过没问题了，我们已经找人去请乔治同学了，乔治学长。话说回来，你来有什么事情？问你们啊，你们自己最清楚，广播局的了。因为七班好像没有提交出介绍，想说方便的话能不能说一下？你们孟亨那家伙由孟亨同学负责的，自信满满包在我身上，结果是干什么？结果孟亨忘了吗？他人在哪里？那母亲说来昨天就没有看到他吧？现在这么忙，人到底在做什么？该不会在宿舍睡大觉吧？总之我们现在没空去想什么介绍，去问孟亨吧。我知道，去宿舍看看吧。关我屁事哦，这是你们五班的事情，关我屁事哦。关我屁事哦，去第二宿舍。莫名其妙哎，还要我去。关我屁事。来了，去了。孟亨。可以打你吗，孟亨？这里，是女的哦。好啦，那就原谅你了。孟亨好像不在意了。他不是孟亨哦。那孟亨就滚出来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一下，问女学生有没有看到孟亨？孟亨今天没看到他，有什么事情要找他吗？我有事要问他广播节目的介绍，真伤脑筋，去他房间看看好了。没那个必要。你终于肯出来了。这个死小孩，那死屁孩，让你久等了，黎恩。广播节目我刚刚才完成，没错，这两天我都在房间琢磨内容，这么废琢磨到现在，你是多废啊？当然是通宵喽，几句话需要通宵，还要琢磨两天，你是怎么样？句句如金是不是？眼下的黑眼圈比平常更阴沉哦，不愧是广播御宅族。呵呵，虽然米提斯小姐好像不会在特别节目登场，但是一样是投稿，不能虚应故事。呵呵，我就把介绍告诉你内容吧。爽快的敲打，锤锤坏咪西。目前最热门的吉祥物咪西来到了托尔兹军官学院，敲打坏咪西，拯救咪西，咪雪，好多好多咪西，好多好多咪雪，合起来是好多好多，好可爱，请多支持一年五班的锤锤咪西，锤锤坏咪西，烂到了。我不知道说什么了，可以帮我转交给广播剧的人吗？我知道了。好烂，我都不知道说什么了。这么烂的东西你也敢叫拿？去那个了，去校舍不是？我忘记，我一时气愤都忘记要去哪里了。我要去哪里？去礼堂是不是？一时气愤都忘记要去哪里了。莫名其妙。好啦，去礼堂啦。一般的，我干嘛要帮一般跑腿哦？一般不是很强，贵族不是很唱秋。很唱秋嘛，为了自己的表演就忘记脚交那个了嘛，对不对？介绍台词，叫女仆跑个腿会怎样？不好意思，请打扰一下，你是七班的，你是想怎么样？这也是一班的练习地点，要怎么样你自己清楚。虽然你是美女，可是我也不能，好吧，那我现在先暂时原谅你好不好？赶快交出来。
不是的，是今天晚上广播剧的特别节目，一般的介绍还没有介绍，你知道吗？对耶，介绍广播剧的介绍，有人回答了吗？我什么都没有，我也是每天都在忘习，忘了这件事情。哦，这两个也是贵族的哦，不是女仆哦，只是装扮成女仆。点点点，大家都没有想哦。听好了，马上想好哦。一年一班要上演的轻歌剧《格尔坦的加冕》，描写中世纪及大地宠爱的公主格尔坦受到命运的捉弄，历经风霜的故事。主演者派翠克、海恩斯和我菲利斯·佛罗拉德尔，难念的要死。剧情请到了时代考证专家，相当符合史实。欢迎观赏一年一班的轻歌剧，绝对不会输给其他班级哦。最后一句可以不用讲了，就这样麻烦告诉听众吧，谢谢，真是盛气逼人啊。那么我收集齐了，好，我就去报告了吧。收完了，为何是派翠克？我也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是派翠克，可能一般没有人才了吧，没有人才。啊，他们不像我们七班人才济济啊，随便派两个，派什么，派一些杂鱼上场主唱就可以了。主角就帮忙伴奏，一些杂鱼主唱就行了。来啦，交齐了，收齐了。结果怎么样？收集完毕了，等你，全部等你，很迅速哦。收集到介绍词也很不错的介绍，这样来能够引起观众的反应，能成为一个好节目。等一下你道谢，这些拿去吧。三个圣灵药，三个治愈之药，你看人家多大方啊！跟那个跑腿的二货送货员就是不一样，二货，真是二货送货员，非常谢谢。今天我们的节目请多加油了，你也是啊，彼此完成事情，炒热学员剧的气氛嘛，呵呵呵，是的。好啦，我要去找那个了，去找学院长拿东西吧，是吧？好啊，那就去主校舍一楼，学院长。学院长拿东西。学院长，欸，这里吗？这个不是，欸，是啊，是，就这一间。学院长，我来找你拿东西哦。你吗？不是，果然受到这件事情的影响吗？是的，居民投票压倒性的赞成，最近应该就会有所行动，要独立哦。哦，也要前往假赛。我知道了，虽然辛苦，但麻烦你哦。没事，跟学院长讲话。苏华泽同学，虽然只是一年级，却已经获得了狮子星四大章其中的三个啊，真是了不起！像你这种学生，十年都不见得有一个，成为英才也毫不为过吧？不好意思，我是英才耶，呵呵呵，并非只靠我一个人的力量，我是英才耶。是什么？七班的同学、莎拉教官、托王会长，还有学姐们，都帮了我很大的忙，我才能到达这个地步。看来你很清楚嘛，这半年来我一直在旁看着你们，你们的身心似乎都扎实的大幅度的成长。虽然或许还早，但是该把这个交给你的时候了。那个该不会是表扬你在学员生活中的攻击？我要颁给你最后的狮子星勋章，狮子星英雄章。请收下吧。我拿到狮子星英雄章嘞，这是我准备为你准备的小贺礼，你从两样之中挑一项吧。一边是莎拉教官，一边是哈奈特教官使用的，也在使用的物品。那么，要玩什么？和莎拉教官一样。不要，我要哈奈特教官。哈奈特教官一样。拿到了祭兵，原来是这种东西哦。可是这样就要重练呢，那我不要练了，我不要练，诚心接受。
该不会让英雄的名号蒙羞，今后也好好努力吧。特科班的未来我越来越期待了，虽然还不知道能不能符合你的期望，不过我会和大家同心协力，全力继续努加油的，我会期待着的。哇，狮子心徽章欸，狮子心，看一下，对对对，这里，哇，必胜头巾，看一下，狮子心，最高荣誉欸，哇，狮子心英雄章欸，最高荣誉欸，那得，好像可以增加很多攻击力欸。来来来啦，等你装，等你装，等你装，最高荣誉欸，哇，有没有觉得荣誉满满？超级荣誉，好了啦，反正我不管拿谁的，我都不会换啊，换了还要重练，神经病，神经病，拿完了去接任务了，在前面，在这里接任务了，来喽，哎呦，竟然是跟宝剑士阿姨接任务。哎呀，七班的，谢谢你来。难道是苏华哲接下这项工作吗？是的，我以代理学生会的身份，我还以为他说要代理学生会长身份呢，来帮忙您了。记得要分发餐饮许可证吧？是的，这份许可证是证明达到一定程度的卫生标准，只要没有这个，就不能举办餐饮类摆设摊位的活动了。重要，非常重要。还有一些同学没有来领，我有点担心。原来如此，由我直接送给他们吧。就这样吧。这个时期我也不能空着事务所空着，虽然很忙，不好意思了。我了解了，我、哦、太感谢了。分发有料理教室，料理教室的社长，他似乎正在积极准备，可能忙不过来吧。呵呵，原来如此。接下来是一年四班东方茶屋哦，拿得什么科雷特，虽然是个好孩子，但有点可能粗心的忘记了两个欸。摊位部分的还有雨果和贝奇还没有过来拿，怎么这么多啊？这是不是全部都没来拿？是不是全部都没来拿？听说他们要用摊位来一决胜负，可能太热衷于比赛了，不小心忘记了，麻烦交给他们吧。这个哦，好多个欸，四个。烹饪社，一年四班，雨果贝奇。那么我把许可证交给你了，这是什么条例规定？重要的物品一定要交给本人。活动名称别弄错喽。营业许可证。